到时候给你们发2斤，来库存没几单，大家拼手速，每人限购1单啊！有橙子呀，橙子在4号链接啊，芒果冰糖橙就这个季节有，价格给你们开好了。对，冰糖橙今天也是破价了，8块8到手带箱5斤。鸡爪子秒没？没有了。对，鸡爪子再给大家上点来，再上个30单。来1号链接，最后30单给大家上车了，姐妹。去骨留筋保留长皱码，鲜鸡爪没有边角料啊，不泡发不漂白，厨房调料做的，常温保存不了，冷藏保存10天，冷冻保存30天。来，个别地区有2块钱运费吧，人生感悟一飞扬，飞扬。你们喜欢我就这么说，姐妹，我对我家鸡爪子有啥自信？我的鸡爪子啊，只要你们想吃，姐妹们，你们买了第1次，你再想吃鸡爪子，你一定还会在我这儿买。我的鸡爪子品质就是这么稳定，全部都是这种没有边角料，一个鸡爪子1皮2瓣啊，看好来。看，我这个是鲜鸡爪，不会有腥臭味儿，有腥臭味儿的鸡爪子是泡发的。鲜鸡爪不会有，你放心啊。看，来，库存还剩最后4单。来，鸡爪子又没有了，又没了。再加点，你给我吃口吧。你再加个30单吧，来。来1号链接，最后30单鸡爪子啊，不加单了。来，行。这个鸡爪子，姐妹们。1罐鸡爪子，这是我刚才抓出来的，这个是汤，这个是鸡爪子，里边会有点辣椒，但是越吃越香啊！能吃辣的拍重辣，吃不了辣的拍微辣啊！来，给你，我这头发吃的破马张飞的，哎呦我的妈！我用戴手套吗？戴，你抓完了，别人还吃不吃了那鸡爪子？戴不进去。也不知道他们能不能。左上角的超级福袋，所有人都能领的，没领福袋的一起领一领，姐妹们。拌的，沾点油。好啦。哎，你好，宝哥。宝哥来了。你拍加急，好的来了。一直看的没有4万元没有，我这2天就瘦了。锅巴牛羊肉。开播极速流，没有福袋吗？一会儿你们发超级福袋啊！妈呀，二手车！你能不能把常州鼎盛二手车念全了？还给我欢迎二手车！哎呦我的妈！真闹腾！哎，这福袋咋发呀？就点这儿就能发吗？那顶上。上边啊？点顶这个，点这个点开。这个？对。下边开始活动。往下滑。全是开始活动。哎呀妈！往下滑，往下滑，滑的挺溜，这全是开始活动。啊，这样都行，开始活动点上。对，确定。啊，好了。咱也没干过助播的活儿啊。饿了，1天没吃饭。看这大鸡爪子。鸡爪子还有5单。还有5单，再给我加10单。